由言承旭跟 Ella 所主演的偶像剧《就想赖着你》正在如火如荼的拍摄当中。这天 Ella 独自一人上演搬冰箱的戏码，这也让人不免担心起 Ella 腰伤复发的问题。那你腰还承受得住吗？还可以啊，不行我会讲，而且导演他们都很贴心。其实这个冰箱做第2次了，因为第1次的很重，然后他们怕我受不了，所以就再弄了一个小一点的，然后还找了替身来，就是只要浪紧了看不太清楚，会找替身帮我背，因为他们就体谅我腰受多长这样。Ella 用意志力撑着，也要努力完成这一场戏。当导演一喊咔，众人就赶紧围了上去关心 Ella 的状况。听到啊，是蛮厉害，神力女超人，然后用手一步一步的搬，标志肾上腺素激发吗？要往前的，我应该这样会抢不到哎，真的是一步一步才这样，不能这样子，你一定要这样 hold 住，一定是要这样子啊。就还好，就觉得大家好像都很紧张，比我还紧张。虽然这场戏拍摄下来相当的辛苦，但同时也让大家见识到 Ella 女强人般的力量。收虎娱乐播报，台北报道。我把冰箱修好了嘞，你看。